三十八篇是一个感恩的祈祷。我要全心感谢你，这上帝的恩情。要唱歌娱乐你，我要用你的圣殿跪拜，因为你的慈爱甲信实娱乐你的名，因为你予你的话最大，赢过你所有的名。我求求的主，你就应我，鼓舞我，使我的心快乐。耶和华，世上的君王拢在感谢你，因为因有听见你的嘴所讲的话。因要唱歌娱乐耶和华的行作，因为耶和华的恩典真大。耶和华虽然真高，也顾看顾卑微的人，总是伊对远远看出骄傲的人。我虽然伫患难中，你要予我活，我会对敌受气，你要伸手来抵挡伊。你的正手也会救我，关怀我的事，耶和华要听伊。耶和华，你的慈爱永远伫底，求你无得放下你的手所做的。愿上帝看顾听，但是保守伊的话，嘛搁守住，予咱照伊的话去行。咱今仔日真。